大家好，我是瑞丽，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中午下的那一场大雨。今天中午下了场大雨，我在学校里面的妈妈来接我。那个时候下了场小雨，后来慢慢的变了一场大雨，我瞬间被淋成落汤鸡。妈妈骑着摩托车，那时风很大，水往我脸上泼，一泼，我吃了一口小小的水，马上把它吐掉，水也把我的口罩给弄湿了。再来又来了一阵风，把我的裤管、鞋子和袜子也把它弄湿了，真是不舒服。谢谢大家。